上周四，美国参议员梅嫩德斯等人抛出长达283页的2021年战略竞争法案，要求拜登政府采取与中国进行全面战略竞争的政策。美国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当天发表声明，宣称这代表了前所未有的两党合作，美国将动员所有战略、经济和外交工具抗衡中国。美国媒体猜测，这部法案可能正式拉开美国与中国全面竞争的帷幕。深圳卫视注意到，这部法案草案原定周三就要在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审议，但已被推迟到下周三。此外，美国情报机构又来炒作中国威胁。美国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周二发布了一份2021年年度威胁评估报告，内容涉及美方认为在全球范围内的国家安全威胁。报告中，美方眼中的主角毫无疑问是中国。目录中提及中国时就渲染到，中国正极力推动成为全球霸权。随后，报告正文更宣称中国是美国国家安全的最主要威胁，形容中国正日益成为一个近乎旗鼓相当的竞争对手，并宣称中方在经济、军事和科技等多方面挑战美国，正试图改变全球准则。报告还在多方面极力抹黑中国。除此以外，这份报告还声称俄罗斯也对美国构成了挑战，同时也提及了伊朗和朝鲜，认为这些国家同样考验着美国的国家安全。拜登政府呢是视为把中国视为最大的战略竞争对手，而同时呢又把视为这种战略竞争是一种长期的战略竞争，视俄罗斯仅仅为是现存国际秩序的干扰者和破坏者，也是一个破坏分子。而中国呢是整个是现在现存国际秩序的一个挑战者，从威胁性或者威胁重要性的这种排序上，它有明显的也置于俄罗斯之前。外界注意到，3月底，拜登政府宣布了一项高达2.3万亿美元的基础设施投资计划。这段时间，白宫从上而下在各种场合利用中国贩卖焦虑，卖力推销这一计划。上月底，在基建计划宣布的当天，拜登就丝毫不掩饰地称，这可以帮助美国在全球竞争中击败中国。上周三的美国就业计划演讲中，拜登再次提中国，渲染该计划的紧迫性。华尔街日报直言不讳地指出，与中国的竞争为拜登政府的基建方案提供了一个合适的卖点。美联社还以拜登称中国正在吃掉我们的午餐为题，分析了拜登政府如何将基建投资这一内政政策转化为外交策略。拜登促国内搞基建，又打出中国牌，是要做给谁看呢？美国政治新闻网站引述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高级主任塔伦查布拉的说法称，围绕与中国竞争而进行的框架改革可能会极大地增进对温和派和保守派的吸引力。新加坡联合早报则称，拜登打中国牌的真正用意是让华尔街和硅谷的大银行家、大企业家为自己的基建买单。遇事不决甩锅中国似乎已经成为美国政治的潜规则，但这回白宫的中国牌还好用吗？实际上，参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康奈尔不但表示共和党绝不会支持这项计划，还呼吁参议院民主党人抵制不相关的计划的诱惑。麦康奈尔还抨击拜登的基础设施计划是特洛伊木马，掩盖着可能打击美国企业和中上阶层的大规模增税计划。的确，美国财政部公布的美国制造税收计划就包括将公司税率从21%提高到28%，对企图避税公司加大执法力度等内容。面对白宫真要通过加税搞基建，很多美国企业首先不干了。约200家美国大公司高管组成的商业圆桌会议强烈反对提高企业税。由于美国工人工资水平较高且基建效率低下，很多商界人士也担忧，通过提高税率来大兴土木，非但不能增加就业，反而会推高联邦预算赤字。对于拜登的尴尬处境，《纽约时报》在一篇评论文章中支了个招：与其让企业为基础设施计划支付费用，不如削减荒谬的国防预算。竞争其实应该都是说没有问题的，大国之间嘛，总会有竞争，关键是规范或者说按照既定的规则来就好。关键是说，在拜登政府的政策光谱里面，我觉得还有对抗的一面虽然最新的这个美国的白宫发言人说这个是不是冲突的关系，是竞争的关系，但是我觉得在实际上它的政策光谱里面还是有对抗的一面，特别是在这个
带着一个意识形态的光谱，来用一个对立的眼光来看待这个中国的一个发展。所以我觉得在理解中国的地位与作用上面，美国目前还存在一个很大的一个偏差。此外，拜登政府上任以来，一直延续前任特朗普政府时期的对华加征关税政策，还要联手盟友与伙伴建立排除中国的供应链系统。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周二在中南海紫光阁出席同美国工商界领袖视频对话会中表示，脱钩对谁都没有好处，也会伤害世界。希望双方相向而行，通过做大共同利益蛋糕来促进合作，维护产业链供应链安全稳定。与会的美方代表表示，避免冲突对抗，推动美中关系重回建设性轨道，符合双方共同利益。经贸合作是美中关系的基石，脱钩将对美中两国和全世界带来巨大不稳定因素。美国企业对中国在扩大对外开放、优化营商环境方面取得的进展表示欢迎，看好中国发展前景和市场机遇，将继续致力于长期在华开展经贸投资等合作。特朗普也好，拜登也好，他们的目的还是一样的，就是说在竞争当中要赢过中国。拜登政府的一个策略上的考虑，就是他想继续利用特朗普的这种政策的一个红利来压中国，来做出一个让步。但是我觉得，其实中国的这个政策底线包括我们合作的取向也是非常清楚的。这个不会让的呢，也是坚决不会让。所以我觉得，这个拜登政府他迟早也会要意识到这个中国这个跟中国这个经贸政策的这个真正能够做的，还有包括真正哪些不能做的，从而呢尽快的纠边。